忘了。那你我就跟你讲，你记起来就要天天弹，你就不相信，一下子就忘了。最起码都要弹好几次，你才会记得住。你不要突然讲话嘛！又怪我了。今天在景观餐厅演出啊。Oh my god！ 可以躺一下，很会跳舞。嘿，除了跳舞还会什么？嘿下。 他剩下穿的服饰呢是泰雅服。哦，嘿。
快8点半了，哦，快结束了，等一下就回去了。夜景其实还蛮漂亮的。